好，我们现在已经换完排气管了，然后呢，这一些呢就是原厂拆下来的料件，看一下它原厂开孔的部分，其实它就是这个是下导流的素材，那这个素材的话，它就是开双出的，那这个的话再换上汤姆斯的后导流的时候呢，你要把这个拆下来。再来的话是这个是原厂的排气管，它就是双出，然后中间有一个排气箱。那这个的话呢，我没有叫帮我拆的人中尾段帮我把它分开了，但是那个时候在载的时候是蛮不好载的。那个时候载好像它的中段的部分我是直接插在主驾驶和副驾驶座中间，所以变成说我在开车的时候排档是蛮困难的。但不得不说这一组我觉得没有很好看，尤其双出的造型我没有很喜欢，所以说我才把它换掉的。那之后呢，来看一下我们的成品，因为已经换好了。这个的话就是成品的部分，然后我的烤漆的部分还没有弄，想说有时间再弄。然后我比较不满意的地方其实就是它导杆这个接连出，公差还是比较大，不知道它做这个素材的定义没有切齐，不习惯，但其他其实还好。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这个管子啊，这个管子就是重点，而且我觉得它很棒的地方就是它上面有汤姆斯的字样，这个的话让你看上去就是心情好蛮多，毕竟这一组也不便宜。那就是成品的话，就是你下导流的部分还有排气管都要一并做更换，然后它专用的下导流有一个么字形的开口，这个也是要另外再买。所以说这样的话，我一套弄下来，排气管大概7万多，要8万，下导流的部分1万多块，然后请别人装也花了2000多，所以弄也9万多块跑不掉。这个就是最后的一个安装还有备料的价格参考，那就给各位参考看看咯。踩一下。